大家好，今天来介绍一套穿越机的模拟器。那个人觉得这套非常手感来讲非常接近于实际上操作的这个感觉。那这套就是VELOCI Drone 这一套。那有兴趣的话，可以在他们的官网去下载这个免费的试用版。那觉得还不错的话，就可以买下来。那这一套也不贵，这个只有大概合台币大概670左右，很便宜。它是英国卖的，这个在 shop 里面它只有我记得没错应该是15.99英镑，15.99，大概16块英镑，合台币大概670，那还不错。那你可以先下载玩试用版，那下载完以后，这个进到程式，它就是这样子的一个画面。那一般来讲就是你用你习惯的遥控器，像是比较常见的 X7 啦、X9D 啦都可以。那主要是 USB 要接到电脑，透过 USB 线接到电脑，这样就可以来玩了。那基本上我分享一下，因为我也是不是很厉害啊。那只是刚好这套模拟器还不错，我分享一下这个刚开始入门的这些要注意的事情。那接下来就是成为高手，就是看各自的这个练习。那首先进到这个主画面，那我们先在 Controller 这边，就是你的遥控器这边要先设置一下。那在遥控器这边基本上，那在你接上 USB 以后，你就可以来做侦测。那第三个这边出来，第三个叫 Assign Controller， 好，指派一个这个遥控器。那你按下去以后，它就会告诉你说，把这个随便动一下这个摇杆，好，那它就会侦测到，我的遥控器是所谓 Deviation Gamepad。好 ，Deviation Gamepad。那如果你是那个 X7 或 X9D， 应该会显示出 Fly Ski 的一个 controller。那接下来就是最重要的是在左边这边有指4个，这个一定要设好。第一个是 throttle 油门，那油门的话，通常我们用美国手的话，油门是在你的左边这个按键。那这个通常美国手的油门它是在就是这个 Channel 2。那如果不是的话，你就要按下它以后来侦测2号。好，那你在这边有一个小飞机，你可以把设好了以后，你可以来试试看。就比如说油门你往上，它的螺旋桨就会加快，有没有？往上，好，往下，这个螺旋桨会慢慢转，就代表油门设定是正确的。那这个是侧翼副翼就是在左右侧飞的意思，在4轴里面。好，那这个方向都对。那如果这个方向不对的话，那记得在这个地方你按一下。比如说我原来是没有按的，原来是这样子，那你会发现这个方向是相反的，我往右，它是往左飞，那这时候就不对了，那你要按一下它，这样子它就会把这个方向调过来。那同理，这个侧飞，第一个油门，第二个侧飞副翼，第三个是 pitch 是前后哈，前后。那第4个是要的话，这个是舵，在4轴里面是舵向，左舵右舵哈。那这些都确定正确以后，那你就可以进到这个游戏开始玩。这边选 down。好，那这个游戏的话，如果你是付费版的话，你可以加入好几个朋友一起来飞，一起来玩，叫做这是第一个的 multiplayer。好，那一般来讲，如果你是练习自己一个人练习的话，就是选第2个叫 single player， 就是自己一个人练习。那我们通常就选它。那选它以后进到选飞机的这个页面。那一般来讲，如果你是试用版的话，你只有一种飞机可以用，好像是这个 QQ190，你要在这边选 QQ190，这是试用版只能用它。那如果你是已经付费的话，那这边的飞机很多种，你可以自己来选。
那基本上其实入门的话，不用选太复杂的飞机，就选第一个或者 QQ190也是可以的。好，选定飞机以后，你这边其实你可以拉滑鼠去看一下你的飞机长怎么样子。这其实也没多大的这个，只是一个比较炫的一个3D 的这个观赏而已。好，那决定好就按下右下角的 Select Model， 就是选择它了。那选择它再来就是选择场景。通常的话，在试用版只有一个场景，就是那个 football， 足球场那边。那正式版的话，就是你这边可以选择各种场景。好，这个是在试用版的 football 的 stadium。好，那接下来就是这个你要怎么样去跑你的 track， 你的这个赛道。那基本上就第一个初学者就不用太复杂的。好，右边基本上这边也不用去调它，然后你只要按下选择这个场景，然后就可以开始进入到这个场景来做飞行。那基本上来讲，你设置好的话，进到这场景，飞机是不会动的。那如果你的飞机一进来这边，它就在乱飞的话，表示你的遥控器还没有设好，所以你还要去遥控器那个设置画面去看一下。那设置好应该是这样。那基本上这个画面有些杂讯都是故意的，因为它是模拟真正 FPV 在飞行的时候有些讯号干扰雪花的这个画面。好，那你这个时候就可以推遥控器上下，这是加油门，有没有？加油门，好，就可以飞起来。那在我们正式飞的时候，新手我建议要再调整一下它的 PID 值，Super Rate 这边。那在右手边1、2、3，第3个有个设置的符号，你按下去的是调 PID， 但是新手都不要调这边，它只要调这个 Super Rate。Super Rate 的话就是你的灵敏度，你反应这个摇杆的灵敏度。那有时候如果你新手你设太高的话，它非常灵敏，那飞机很容易你没有办法掌控它。所以我这边建议就是用 0.5， 本来是 0.9， 你把这边往下调到 0.5。那 0.5 的话，它飞起来比较缓和。好，就是在入门者的话会比较 OK 一点。然后在下面这边 angle 就是所谓的自稳。Horizon 是半自稳，通常我们新手建议从自稳开始飞。那一样，它原来的内建值是50，跟下面一样。那我们把它调到20的话，代表说它的这个强度，这个是 strength， 它的强度没有那么强，那飞机操控起来也比较和缓一点。OK， 那其他都不用变。那都 OK 以后，你就是 save to all quads。那你就可以把它离开了离开就是调第一个。那回来以后，第二个你要调整的就是你的云台的角度，因为一开始它的云台是非常倾斜的，它可能是在我记得没错，应该是36度。好，36度，这是什么意思呢？这是代表说那个云台是飞行员是往上，所以你飞机要飞到一定速度以后，它才会是平的。那这样子对新手来讲，因为他开始飞的时候很慢，那很慢的话，飞机没有那个云台没有办法到这么水平的位置，所以感觉起来你会看到那个角度会稍微高了一点。所以这时候你就在键盘上的 Page Down、Page Up 这个2个按键去按下去就可以调整这个 Page Down、Page Up。那你看我们按下有没有？按一下 Page Up。那它的云台角度就会把它降低了，可以在上面这边可以看到30度。你看我慢慢把它降。新手来讲的话，我们调到20就可以了。那你可以看到你的2个这个叶片，没关系，这代表说它镜头是平的。然后再来就是你的这个视角范围。视角一般来讲，我们是用这个中括号这个2个按键来做调整的。那你可以按看，那这边有126、127，代表它的度数越高，代表你看的越广；那越低，代表你看的越窄，范围越窄。
那一开始的制定值好像是在115左右啊，那我建议把它调到120，好，120这个宽度是刚好的。好，那另外就是这个等一下哈，在右手边这边有个问号，你可以按一下这边有键盘的一些配置。那如果你忘记按哪一个键是做什么用的话，在这边都可以详细的列出来。那基本上我们要打开一个叫做 horizontal line，horizontal line 就是水平参考线。那这是按 H 好。那各位可以看到，在这中间有一条线，是代表说你的飞机的这个水平跟你的机头的中心点。那原来是没有这一条线，好，那你就键盘上按下 H， 它就会出现这条线。那这样子可以让你参考你飞机的，因为你当一开始飞的时候，你就会没有一个这个参考线的话，你不知道说飞机是在偏移的，还是在漂移的，还是在那个正中间直行。好，那介绍完以后，我们就可以开始我们的飞行。当然，一开始飞的时候，你不要去乱飞，很容易摔或者是怎么样，那会造成你的信心不够。那我建议新手刚开始飞的时候，就是把这个悬停先练好。那所谓悬停就是油门这个部分。那各位可以看到我的油门的位置哈，那你稍微往上推一点点，让它飞机起飞，让它尝试保持在空中悬停哈，加点好上下。这时候你会发现说，你不去动油门，它会开始飘哈，开始漂移。这个就是穿越机跟空拍机不一样的地方，因为它是纯姿态飞行，所以会风吹啦，或者是稍微有点场地气流影响，它都会影响到它的上下跟它的左右偏移。好，那所以第一步你要练好你的油门，你要大概会悬停在某一个高度。好，你先不用管它漂移，没关系，你先把油门，因为油门是最重要的。好，把你的油门练好，要在同一个高度，好定高，自己用手动的方式去定高，这是很重要的一件事。那然后你的副翼就是左侧飞、右侧飞的部分。去慢慢去调整，让它去悬停在某一个位置哈。你看，我稍微右侧飞，我放掉，飞机有没有一直往右边偏？有没有？因为它是姿态摩擦，不会定住，所以你要定住，就要等它慢慢缓和下来，或者是打相反的方向。好，相反方向。好，那你在打杆的时候，你同时右手边的油门还是要控制住，控制它的这个高度。那右手边的油门，左手边的副翼，这就可以让你的飞机暂时先保持在同一个位置。尽量练到悬停。练好悬停以后，你再出去飞的时候，中间有任何的问题，你就可以把飞机停在那边。好，下一步的话就是你要往前飞，哈，往前稍一点点就好了，一点点往前推，有没有往前推的力？那通常来讲，我们第一课都是学直线飞行，哈，直线飞行这样子。你看我放掉它还是有惯性，直线飞行。好，往后一点，让它那个往后飞。好，那转向很简单，哈，转向有两个，一个是用舵，一个是侧飞。通常这个穿越机速度很快，所以两个要同时并行。也就是说，你在转，比如说我们现在要转右边，你如果只是侧飞的话，它是歪的哈，那所以你要加上舵，那这样子你才能把它这个飞机快速的去转弯转回来。尤其你在做一些旗子的环绕，那你一定要这两个配起来，然后才能做到这个在短距离之内环绕这个旗。短距离环绕这个旗，那这个环绕的话，这也是一个基本功，可能要多练习才知道哈。那这个尤其这个速度，一开始的速度不能快，那慢慢的飞就好了，好，慢慢飞。那尤其是用舵跟油门还有侧飞这三个尽量去练习它的这个协调性。好，所以大概是这样子。那
这些都会了以后，才能去练习穿洞，或者是练习一些其他的这个技巧。好，大概分享就先到这边为止。那各位可以玩玩看这个模拟器，然后在实际上在飞的时候就会帮助很大，因为你在这里面摔机是不会有任何费用的。那如果你真的在控制一台小飞机在外面摔，虽然是像这种的小四轴，比较不会摔烂，但是有时候你撞击的太厉害的话，你还是有可能把这个马达啦、叶片啊这些周围的壳撞坏掉。那多练习模拟器，那对于在这个飞这个小四轴或者是穿越机大一点的穿越机会蛮有帮助的。OK， 大概是这样子。好，谢谢大家，希望大家飞行愉快，拜拜。